如是我闻，一时尊者摩诃迦瞻言：住阿盘提国，湿摩陀江侧，弥猴寺，阿兰若。那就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洞穴哈，窟哈，有鲁西遮。婆罗门，婆罗门也是佛陀当时的一些修行者啊，跟沙门不一样，沙门是出家，婆罗门就是我们说代法修的居士啊，恭敬诚实如罗汉法，把。就是把家章言哦动作罗汉的地方，来下一段哦。尔时尊者摩诃迦章言：诚招着衣持钵，入弥猴寺居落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行起哦。那起时还之后，举衣钵哦，举衣钵就是把衣钵修起来啊，再来洗足以入室坐禅啊，所以您看这过去的那个修行人啊，他们很习惯打坐的，咱现在修行人啊，很不习惯打坐的，所以根基是差很多的。我们一天如果可以打坐几分钟，就表示这个人哈、哦，福报的比别人较好。无福报的人哈、哦，才会吼无因缘打坐。因为吼、哦，咱讲吼，业啊重啊，坐啊重，吼，业坐拢重，所以吼无多入禅。这个禅的重点就是伫。业较济吼，那业是家己的，吼，还袂突破所在，还佫有业的相，这济就是欠别人的，吼，啊，这两款吼。爱靠念佛吼，甲持咒吼，来突破吼。用念佛吼，佛光会加倍，啊，甲这回向吼，迄冤亲债主会行一寡债。但是有那时啊，债行了吼，业要未消，业要未消啊，还佫甲持咒来转。啊，人会无多入禅的，大部分都是这两个还袂解决，所以真正解脱吼，伫这两个解决才算解脱。啊，你看人佛陀的时阵的人吼，种因缘人个济，啊，就是因为吼，伊即起，啊，袂使，而且济也起。啊，咱即卖闲啊，那无用的样子，啊，就坐动，坐动，
本身心的迄款对，那讲羡慕物相的业感。安尼就因来苦，这苦是安怎来？就是你，就是、人的心哦，很容易陷入去迄个业感，安尼就带来苦哦。所以禅，较真正有法度，甲这两个哈，业甲。这哦，行刷到我都立边哦，所以我那时爱借助持咒跟念佛力量哦。啊，这两个无同的所在，有个是哦，这个是佛光加倍呢哦。那业要消哦，爱个持咒，魔障开不会。所以这两个哈，这种力量有助于入禅定啊。啊，这款的是净土哦。这款的是秘法、秘宗哦，所以咱上好是哦，禅静谧哦，做一修。所以业较济咧行较紧。当然这是行门哦，这是行门，就是咱讲修行分解门甲行门。进门啊，先清楚了吼，入行门，安尼较袂出问题。这里佛陀伊个时阵也好吼，啊，咱以后传出来，北传啊、汉传啊、藏传啊，拢是强调讲，你显教的基础爱先有，啊，再过来透过咒力、甲佛力，安尼开定。那这款的心要出来，就是讲你对这个显教的迄个烦恼的教理爱读清楚，等我发机啦吼，发机哈。这显教的法义啊，显教的法机爱读清楚哈。今仔日要甲这个定义吼讲互恁听，因为咱常常讲啊，咱爱了解法机，了解法机，但是足侪人吼，还佫唔知影真正法机是甚物意思。吼，伫这本论内底吼，对这法义讲了有上，我看过。我看过定义难的哈，这基本来在写到上精彩啊。这马明菩萨造啊，《大圣起心论》啊。在咱中国有三本论哦，非常的重要，就是哦，其中这是流传最广的。另外两本的是哦，《大智度论》跟《一切师地论》。但是这两本吼，这两种拢一百卷，哦，所以范围足宽。啊，我之前讲过吼，宽是为了要广，为了要解。如果说咱若要好行持吼，一定要略，哦，略较掌握会好些，小看吼。小看就是伊咧做官吼，范围小看，当然是唔免去背啦吼，咱是为着要解尔啊，所以呢看济不要紧，为着要解尔，遐唔是要背啊，哦，所以为着要了解法义尔，看济不要紧，但是吼，若要行持吼，哦，啊，你都要注意重点啊，
那这棍的行持的重点啊，其中呢，一对这个法跟义哦，他下的很特别啊，法原来一切众生的心就是法，所以法别离，法离不开所谓众生的心啊。第二义啊，主义的所在是这里哈，因为修行的目标是要解决自己的问题啊，所以当然嘛，主要是这里哈，一体相甲应啊，那意思就是讲，为呢，为了解所有众生的心态来的来。达到心的自己哦，不是别人的啊。了解所有众生心之后，从那个里面去达到自己个底个哈，个底心所起的上大体相个作用啊，这就是咱修行的目的啊。当然是自己的，不是别人的。再来啊、哦！那既然咱是不爱安尼啊，因为一切众生那无修的时候，伊就陷入这款的苦啊、哦。所以希望呢，咱会当让咱家己的心吼达到常住啊、哦，因为你若陷入物相的业感哦，你心无法度安住啦。你绝对是对境界安尼起起伏伏，所以，咱看咱这世间内底就好哈。不管是士农工商，或者是你企业家，哦，最近的企业家吼，有的就是吼大起大落吼，但是在短时间内吼，一下子可以。全世界都有名的人很快的、哦、因为现在资讯又发达、哦、还有电脑时代、哦、所以要起来很快的、哦、但是到尾啊，还是一句话、哦、不入佛门、哦、还是危险，因为很怕你会陷入这款的物相的业感来的，所以不管士农工商啊，或干部也一定是爱求得自己哈、哦、心能够安住下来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每一个人干部也拢爱走的啊。啊，家你要走的时，心也未安，安尼是不安那呢？安尼你规世人的付出不是无啥物意思去啊，对吧？每一人到尾也拢要走的，咱嘛求得过要走的时阵，无要紧，年轻的时阵要拼拢无要紧吼。咱重要就是要走的时阵吼，心会当安住落来，会当脱离这款啦。那这是佛教重要的所在，嘛希望咱生生世世拢会当安尼吼。啊，而且吼，你若修到完全未。没有这款。